如果说黑暗森林内的文明是带着猎枪的猎人，那奥特曼就是开着坦克到处问有没有需要帮助的护林员。当三体宇宙小心翼翼不敢暴露星球坐标时，奥特曼逢人就说：“我是奥特曼，从 M78 星云来的。我是泽塔奥特曼，我来自 M78 星云的光之国。”别人到死都不敢把坐标发出去，而奥特曼一遇到危险就满宇宙发消息，管你强不强，只要收到回复就扔爆星导弹把对面炸了。你要是敢大举进攻光之国，光之国护卫组有100种方式解决你。初代能开斯派修姆光线击穿行星外壳，佐菲的 M87光线能直接轰碎小行星，把你的黑暗森林打成阳光麦田法则，谁敢搞事就揍谁。重奥，我们的等离子火花玉带开不老弟。